人講愈在地愈國際，咱台灣不只是台灣人的台灣，更加是世界當中的台灣。今年佇瑞典的赫爾辛堡舉辦的國際世界合唱大賽，咱台灣有6個合唱團參加。第一階段公開組項目呢，咱的成績就真好，摕到6塊金牌，1塊金牌。目前台灣代表隊高雄的尼泊溫布萊國中合唱團繼續佇咧瑞典拼第2階段的冠軍賽，按算佇咧當地時間16就會當知影結果啊。宣布金獎迄個時陣是來自台灣高雄的尼泊溫布萊國中合唱團，伊佇國際隊伍內底摕到冠軍，現場充滿台灣的加油聲音。世界合唱大賽講是合唱音樂界的奧林匹克，每2年舉行一擺，也是全球規模上大的國際合唱比賽。今年第14屆佇瑞典的赫爾辛堡內舉行，總共來自世界45國350多隊，超過8500人參加比賽。我們比賽的場地，它給予我們的環境，我們來幫他們做及時的調整。那這樣子就可以讓他們的聲音在不同的場館裡面能夠得到最好的發揮。經費不足的困境之下，尼泊溫甲布萊國中合唱團依然是無管較濟先出國比賽，就閣講，較早也是布萊國中合唱團團員，高中畢業以後加入尼泊溫合唱團，結果因領學弟學妹一步一步，互世界聽到台灣甲原住民的歌曲。雖然說代表自己的國家出賽，但是卻沒有辦法，很好的拿出一面屬於我們自己的國旗，這當然是會覺得說會很失落。相關也得到金獎的中華大春歌手，卻無以國語、台語、客語也個英語4種語言，因唱出4首歌，希望中華的大孫囡仔早着求識葡萄夢想，飛佇國際舞台上。我們終於把台灣在地大春的聲音唱到了瑞典，非常感謝大家，這一路以來非常的不容易。大春歌手合唱團因為是頭一擺參賽，今年參加第1階段的公開賽，摕到金獎的老師甲學生因有加13下晡就使轉來國內。今日依然留佇瑞典的尼泊溫布萊國中合唱團，也是台灣唯一爭奪第2階段冠軍賽隊伍。伊希望受到全民的一氣，用佇所內現代音樂甲混聲合唱2個項目內底，擱再得到冠軍。記者綜合報道。